吓唬我啊？苦瓜，知道啊。我给先毙了，我给你。你下午整的像，你下午整的好像那个精神分裂一样。谁吓我？谁？你？我怎么了？你说一会儿说是什么保安，一会儿有老鼠，一会儿有啥啥啊？啥呀？游戏场做惩罚。一会儿说是保安，一会儿说是什么？好了，别给我回忆了，再回忆多烦了。听苦瓜说话要犯困，说实话，真的。我才睡醒啊，我好困啊，我刚刚。没事，已经有替补了，实在不行可以那个什么。不行你就睡吧。F2要上的，不行我起来了。OK。12:12分了。今天能不能来点计划呢？来点计划，就是我计划就是我咣咣见家你们哐哐。OK 打怪就是啊，行，今天得有点纪律性，昨天有点杂乱，多少？苹果充值该死了。哎，这个能用那个什么手柄玩不？这个手柄能用啊？这个本来就是用手柄玩的呀，是吧？第一次苦瓜老师画这么多，不知道在苦瓜直播的时候没有私下画。第一次苦瓜老师指导技术方面问题。啊，确实啊，这方面还是有设计的。苦瓜今天说你寄修去了，你修了吗？苦瓜今天说你寄修去了。